平常嘅深口吃交通118年起好嘅，喺馬來西亞新路嘅英國交通，咪係馬來西亞50隻國家補充其中一個。我哋一班呢要拜訪一位律師，伊嘅親近之理如何對交通開始，叫我嚟認識。所以來做客萬人來了，我哋今日來到一個場景吼，非常的古色古香。我感覺講，假使係客人吼，會很有親切感哦。因為我哋今日係來到嘉應會館，一個係客家鄉親一趟，咩感覺會有親切感。咁我哋今日要訪問到嘅呢，伊係嘉應會館嘅副會長，你係屏族客家公會嘅副會長，伊同時伊嘅職業吼，其實係一位律師，非常特別吼。故說我哋今日呢，要同伊來打嘴鼓。都係郭強福律師、馮陽律師，歡迎。謝謝。啊，我剛剛有問律師哈，因為我的客語口音，可能律師聽不太懂。對對。好，而且律師其實不算很會說客語。不是很靈光，因為我們這邊太多不同的客家話，所以我們就聽來聽去，有時有一點混淆。有大埔音，又有豐順，又有惠州，又有梅州，所以梅州本身不同地區又不同的音調。像我的是屬於梅江區，我們又有不同的，所以我每次跟他們開玩笑，我聽得懂的就好像不是十分太標準了。啊，因為我沒有融合馬來啊、英文啊這些，而且不只是馬來文和英文呢，本地的，比方福建話、廣府話，然後也摻了其他的不同地區的客家話，所以講得比較會。因為你們的客語也很族群融合。對。啊，那我沒有辦法辦到這個族群融合，所以可能律師會比較聽不懂我說的。對。但可能有一些觀眾朋友就會很好奇，律師我媽會講哈，不太會說客語，當兩個相關客家的組織的副會長，為什麼？好，所以我們可能就可以今天用很多律師的物品去了解，為什麼你會那麼想要靠近客家？因為其實剛剛聽起來你不需要靠近客家，可是你有這一條路非常。因為如果講說祖先來馬來西亞的那個背景呢，是大概1860年，就是那個。我們剛剛好其實已經跟律師認識好一陣子，他一個事情就可以講很多，但是我要先對應開始，從你開始。OK。因為啊，律師有很特別，我們這一集都完全沒有抽箱子，因為律師就是律師，他手上好多文件，而且這些文件都很有歷史。對。然後你看我隨便一翻，就是馬來西亞的法令。對。然後這個是1958。開始的時候，它不是1958的，它開始的時候是更前的，是殖民地的。對。獨立之後，他就把它換成1958，就再重新做。然後還有更久遠。這些是。這是什麼？這個是英殖民地時期的地契，現在我們沒有用這樣的了。這些是我這些年來的收集的，都是用手寫的。當時他們就是寫了，然後第二份呢就是那個律師事務所的那些書記，他們就重抄一遍啊。那重抄一遍就沒有他們的那個簽名的，他們就講說這個是副本，副本就註冊在土地去。所以這個是他們的原本來，所以他們都有那些錢。哇，很珍貴耶！但是為什麼你手上有這麼多啊？因為我的律師事務所以前做的，我們就很久了嘛。比方說，我之前那一間做的是差不多是殖民地時代就有存在的。然後我現在這一間也是很久的，也是殖民地還沒有獨立前那個殖民地時代呢。都有在的，包括我們那些法律文件啊，那些書籍啊，就是18多年的那個法律的那個先報，我們都有案例都有收藏。但是這些是你個人的收藏。對，因為很多人都不要了，就把它丟掉了。但是我是覺得說，這個是一個歷史的傳承，你可以看到那個土地的發展，那個文件的改變。所以現在我們都沒有用這些了。你是從小就對這些歷史文物有興趣嗎？比較有興趣，因為我的
正外祖母，所以他就会讲他以前的家族历史，所以我就比较知道在这些东西。哦，那你为什么会想要当律师？那个也是，其实是听老师的话，老师说不如当律师了，这样。哎，你是不是当时槟城的榜首？啊，对呀，对呀，那个是那个高等教育。马来西亚有这个讲法，学霸吗？当时没有啦，当时没有这个说法。但你是从当时小那一年的考很会念书试的那一年，那个是1986年。然后老师说，哎，那你既然那么会念书，对，因为律师其实很多法律的制造呢是跟历史分不开的，很多是历史的原因，它就制造出这样的法律了，所以变成就本来我也是相当喜欢历史。现在我就看回历史的时候，很多那些历史资料，如果你从法律的角度去看呢，其实是更加清楚，更加清楚，因为它是历史的原因才产生这样的法律，所以我们很多时候是看到的后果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不知道说为什么会这样。好像就是我猜，比方说我猜看，当时我还没有找到这些资料，我猜我的第一代人，我的老祖宗17世过苏朗来马来西亚的时候，我大概猜他是，从他那个结婚和生出他的长子，就是我的曾祖父的大哥，我就猜他大概1860年了。但是我的推测是对的，因为1860年就是那个中国战败嘛，跟英国就签的这一个应该是南京条约，就是1860年的，那个时候就合法的给这个劳工出国。就是在这个时候呢，我们的老祖宗呢就跟着传教士来到槟城。因为我们这边也有一些，对，我觉得这2张是不是很值得？对的，跟我们说，我们要先讲哪一个？这个？这一个其实也是靠推测的。那个时候，因为我看到一个网上，因为是繁体字，那个香港的天主教会，因为我的高曾祖父是天主教徒。所以他来的时候，我就推测是那个时间，那么我就猜测他们就是或者说，应该是他跟一个传教士来到马来西亚的那个传教士的叔父 Michael Tudor， 就是当时在这个 Immaculate Conception Church 的主教的 Bishop， 所以我就猜说会不会在这一间教堂有他的资料。结果我就在一天那个午休的时候，我走进这个教堂，我就看到他一个石碑，就看到这个 Michael Tudor 的名字，就是讲说，教堂是对了的。然后我去他办公室，那么很巧的，他就有记录下来他的死亡证书日期，这个就是在那个教堂我拍出来的，他的死亡证，当时是用拉丁文写的。哇，那你看得懂？我们用谷歌翻译，然后去推测出来，这个是你高曾祖父。对，第一代就是那个大概1860年出来的。他在竟然被你找到1912年才去世，相当长寿，因为他大概35岁才生我的曾祖父。哇，所以律师是你好奇到想要找第一代。对的高曾祖父，还真的找到。那个感受是什么啊？很不同，至少知道他怎么样来，然后落地在那里，然后他是跟教堂工作的，都很清楚。就是比起因为这个也是我的儿子问起的，因为他们的小学的时候，他们要做一些作业，就是你要写起你的老祖宗是怎么样从中国来几时来的。那么我们是属于比较少数的，可以讲得很清楚。哇，家族就是你第一个，对不对？知道，几乎可以这样说。因为知道高曾祖父，因为我们家族里面呢，5代人都是，包括我是第5代，跟从过苏朗算起，都是受英文教育的，所以我是唯一一个懂得华文。那么我高曾祖父呢，他写的那一个小段字呢是华文的，恐怕是他们也看不懂，他们只知道说是我们是嘉应州人这样吧。哇，说知道我是看到那一本那个手抄本，所以我就看到，他写得很清楚这个字，对，这个是我曾祖父的那个笔记，但是那第一面华文的，我相信是17世我的第一代老祖宗叫人家写的。
所以就写得很清楚，他来的地方，他的村落，他也写得这是曾祖父的笔记，英文是曾祖父，英文是曾祖父，但是那一篇不是他写的，应该这一是篇高曾祖父叫人写的。这个也被你找到，因为在我的笔记堂叔的家，现在在我堂妹手上啊，在108。但是只有你看得懂华文。对，因为他很多他写的他是那个律师事务所的做那个 chief clerk 的，所以他写的是第一他写草书，英文草书，所以到我这个年代我们还会英文草书，但是很多人是看不懂英文草书。对。然后第二就是他很多其实是客家话和华语的，比方说那些光绪啊那些年号同志，他都会用这样来记录，所以他是用拼音的，所以很多我觉得我的堂兄弟们，甚至我的叔叔伯伯们，他们根本不知道他写什么东西。对，因为他是译音，对，而且有些是译成用客家话去译的，所以变成到我的时候，是我的儿子就讲他读了一本书嘛，他的那个课本有一段就是下南洋，所以我说我们哪里来，我的儿子说这样我们就应该回去找看从那里出来的，所以我就这样的原因，我就参加了嘉应会馆。律师龚都龚也给加入嘉应会馆的起头，其实是非常久远的高曾祖父，然后你把你们家的家族历史拼了很大一块拼图，非常重要的源头。那等下呢，我们还有运用其他的文献可以来讲古历史的故事，我们先把历史吹下汗，洗下茶，我们等下讲继续来打这个。因为对我们来讲，说人家看不看，我们不是这么介意。我们主要的是要把我们本身会馆的历史呢，就是我们自己的历史，我们自己把它写出来。现在做客慢言来了，我哋一摆来到品赏哈，因为嘉应会馆是一个有800年历史的非常有历史的会馆。那我哋入起美也可以访问的地点嘛，就觉得这个有天井的室内比较好。发面过后宽，可是就辛苦律师了，因为我哋今日查一下，品赏的温度31度。某人心啦，比总样啦。那律师，你们当地怎么讲？非常热，热的要命。是热的要命吗？就是用华语这样讲啊，真的非常热。但是呢，历史宫的故事非常后堂，你说的故事非常好听，而且我真的非常敬佩，就是你找到一个高曾祖父、曾祖父，然后他们的去追溯他们的源头、他们的故事。对啊，你好厉害！然后还有，这个是我的爷爷，我们把它扫描起来收藏。然后爷爷感觉，你看这边好多徽章哦，所以应该是一个大人物哦。你有见过爷爷吗？我出世不久他就去世了，所以在家族里面他也没有对人家讲说他在那个日治时期他做了什么东西。但是这个5枚勋章啊，全部跟抗日有关，是英国政府颁发给的。所以他在那个时候有一本书叫做Single of Malaya， 那个是一群受英文教育的，这都是有印度人、马来人、华人，但是英文教育为主的。那个也是一个抗日组织，他是在一个组织的特务，这是医生，但是我不知道怎样做特务。因为你们不知道故事，他没有讲，那怎么追溯到？怎么？就是从他那个5枚勋章，是他的儿子，就是我的小叔，他们就是整理出来，就可惜那个原件我们就找不到了，因为人生之久，年生日久，所以他其实是今年就是他逝世60年，所以我们就追溯到这边。那么他过后他也是曾经在怡保做过市议员，在当时那个时候还没有选州议员、国会议员，是市议员。他做过市议员，那么他过世以后呢，也有一条路以他的名字命名的，在怡保。在怡保。叫人国多地。哇，真的是因为爷爷没有说的话，对，其实你根本不会知道就是你们要很有心，从这些资料这样去慢慢拼凑，看他到底是做了什么。哇，要不是你们找到这个历史，可能就不见了。对，就只剩一张照片，完全不知道有什么故事。说不定慢慢还会有机会越来越知道。比较难，真的很难了。但至少你们知道了一些。然后刚刚律师有提到，就黑
你会去寻根，跟你的儿子又有关。对对，因为我们4年级的课本有一篇是下南洋，就是他老师要他们就把它列出来，你的祖先怎么来，所以每个人就讲祖父啊什么，只是父亲第1代，所以我的儿子是6代了，所以他要称帝叫做天祖父啊，这个不寻常的一个称呼，因为高曾祖父、曾祖父已经很远了，这个还要天祖父。我儿子讲了这么多，应该回去看，所以我们就在2018年就去到了美洲，就找到所以就是这个池塘时候，2018年是比较残旧的一个池塘。这个就是郭树郎，我的第1代在马来西亚所指的地方。那要找到他们容易吗？其实是不难，因为他写得很清楚啊，他连那个村也讲得很清楚。就可惜他讲他住的地方，但是地貌有变。他讲那个春腰矿这个地方其实是当时我们有地址的，是可能一个山岗，但是那边已经做了水坝，说水位有上升，可能以前山岗的地方现在可能是山坡，所以就不知道在哪里。那跟这些第一次见面的对家人们相见的时候是什么感觉？其实有点好笑，因为他们就觉得说我比较年轻，他们全部都大过我的啊，但是其实我的辈分都超高的，超高，他们要叫你什么？因为其中这边有4位，其实有3位已经去世了啊。这2位跟我同辈是21世，其他这1位还有这1位都年纪大过我的，但是我还大过他1辈。所以他们可能要叫你叫我叔叔。去到了梅州，那个辈分提高了不少，是公开。那是什么感觉啊？回去寻根，很非常不同哦，至少是说相差了150多年。就是郭树郎的后裔，这是我第1个回到去他的原乡。因为你说只有你懂华语啊，所以我的叔叔和那些姑姑们就很兴奋。那个他说：“下一次要去嘛？”结果都去不成，不久就那个 COVID-19 了嘛，到现在了。也是因为这样去过了以后，你决定加入嘉义会馆吗？我是加入先的。我是加入先，我是要找看有没有我的这些老祖宗的资料，特别是郭树郎，因为当时的社会的那种情况，应该是你来到一个生疏的地方，多数会加入会馆的。但是他就比较特殊，他是跟教会来的。那么我们嘉义会馆的那个时候还是属于说非常中国的，很传统的。所以我们选会长。我们不叫会长，我们叫头奖。我们是卢主制的，直到1921年开始才改变，成现在的那个竞选的制度。在之前是他们就制度，所以我们的会馆也是有保留了一个，相信是比1801年更早的香炉关帝炉，这个是新的。因为这样的情况之下，是我的老祖宗是不大可能加入会馆，因为他们是天主教徒。那么这边是很传统的，以祭祀的民间信仰为主的一个会馆。然后另外就是他从那个1860年出来之后是没有打算再回去中国了的，所以他这边就落地生根，这边结婚，就生了孩子。那么根据当时的英国法律呢，殖民地法律呢，这边出世的孩子就是属于英国臣民了，所以就不再是中国人。那你决定要加入，就是你真的很想要知道对，我想看你你可以找到嘛。那可惜是他的会议记录呢，最早可以找到的是1921年，再早的就没有了啊，就是这个吗？对，所以过后就虽然找不到老祖宗，但是我还是把它。你们找得到1921年的会议记录？我们把那个会议记录的原本，为了保留它，我们把它扫描扫描起来。这个是你加入以后做的。是你发起要做的？其实本来已经有老董事一直想要做，没有做成，所以后来讲我们就做去。是不是？这个就是在关帝炉。这个是我们的1801年的地契，这个可能是1801年嘉义会馆的地契。对，那个时候叫仁和馆。你们就是想要把这些历史全部都对，所以我们就把它扫描。所以我们扫描起来的时候，其实是识别这些字有一点问题，因为我们属于比较。老一辈有学过
繁体字的。现在的孩子，比方说我孩子，他根本看不懂的，因为他这个是繁体字，又行书又异体字，还有些句子是用客家话拼的。虽然讲我客家话不灵光，至少我看得懂这个是客家话来的。所以我们就把它有写下来，就是方便以后我们可以看到的记录。但是从这边的记录，觉得其实互动很多的。他们以前在中国这个国民政府的时候，时常有来我们嘉应会馆交接，甚至我们有捐款给嘉应大学，还有那个小学都有记录下来。因为你加入来把它整理下来，所以你对这里的历史真的很了解耶。可以这么说了，因为是很，当你整理的过程呢，包括我的前会长邓俊涛，我的老师，我这个60岁还有老师帮我，陈佩君老师，那我们就是编这本书，然后这些我们都是会看繁体字的、异体字的，所以我们就一个字这样去，对，特别是多邓，他真的一个字一个字去找。很会留哎，这是21到29，这是8年间的会议记录，然后还有出了第2册。对，第2册差不多是可以讲到完整的，从开始中国抗战的时候，到战后47，我都会觉得做这些记录的人，那个热情哪里来哦？因为他很可能不被重视，就是很多人可能会觉得你做了没有人要看啊。的确可能也是，大部分人根本不会去看。为什么你们会？这铁定花很大心思。对我们来讲说，人家看不看，我们不是这么介意。我们主要的是要把我们本身会馆的历史呢，就是我们自己的历史，我们自己把它写出来。因为除了这个记录，有时我们有传下来的一些说法。未必会正确，但是从整理这些会议记录的时候呢，这些正确不正确的东西呢，都会厘清。比方说，有传说我们的会馆在日治时代的时候被炸，但是你做那个会议记录之后，你知道说我们没有被炸，我们被轰炸的其实是我们隔壁，但是轰炸了整到我们的会馆有一些损坏，所以我们就从这边可以理清。其实我们早期参加的时候，我也没有发现说我们有16位日据时代罹难同乡的那个牌位，但是从这一边整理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说，我们这个会馆是蛮特别的，我们是对我们这些不幸罹难的同乡呢，也会去缅怀、去纪念他们，也会特地为他们立一个牌位。就是有你们这样的人哎，就是这些小小东西，你可能看过就看过，对，但它有故事，没有人去找。但是这个其实是很值得去找的。当我找到这个16位这个罹难同胞的同乡的时候呢，其实其中一位就是我的老师陈慧群老师的大伯，所以就从这边也就可以看到。那么有些我们的会员在看会议记录，发现原来我的爷爷在那个时候已经是会员，甚至是董事，所以他们可以发现说，他们很早就在这个嘉应会馆有接触了的。哇，好佩服哦！刚刚上下来呢，我们汉语也讨论如何讲历史，但我呢，嘉应会馆，可能是一个会馆的历史韩国语嘛个特色的素材，等下我都转来。历史先生哈查。其实我们在做这些整理的时候，也帮到我隔壁的会馆。隔壁的会馆。因为隔壁的会馆他找不到那个日期的，但是我们的地契中呢，有写到他。有写到他，就是表示说，我们有的，同时他也有了。我们嘉应会馆呢成立是不迟于1801年的，因为那个时候呢，英国政府是鼓励，就是华人，不管你什么籍贯，特别是嘉应是属于比较早期的到来这个殖民地的华人族群，所以他在1801年就免费赠送这一幅地给了我们。当时那些会员多数是商人，之后他们来一批又回一批，所以未必是同样人。然后有些可能呢来了又来又回去，有些可能来了回去又没有再来了。那么这一边就是一个文化交流的一个地方了，各种民族都有的。比方说我们对面就有印度人的，然后有各种宗教的，包括
基督教、天主教都在这一带都有他们的庙宇、他们的教堂，甚至回教徒都是在附近的。所以那个时候，这个是一个很集中的一个市区的居民聚集的地方，居住和从事商业的。不幸的就是开幕不到5个月呢，这边就遭受到日本人轰炸，然后所幸就是没有炸中我们的建筑，炸到隔壁的建筑物。所以很多人以为说嘉应会馆是被炸，其实如果真的是要炸，我们也不稀奇了，因为我们就是那个时候就是很抗日的。1937年其实我们也会馆不是有钱的，但是我们也筹了大概900多块，捐了给中华民国就抗日用的。那么在梅州有那个粮荒的时候呢，我们这边也是筹集粮食去支持梅州的。这里是会馆的2楼，主要是会员聚会和娱乐的地方。然后后面这一边呢，就是我们保留了在重建时期已经存在的先贤的牌位。比方说，在这一边呢是重建过后，2战过后呢，我们为了纪念我们在这个日军日清槟城的时候不幸罹难的16位乡贤的牌位。我们这里有一些非常显赫和有意思的人物，比方说我们有张宏南，他是荷兰年单那个加比丹。我们也有谢义清，还有他的儿子谢梦池，还有谢梦池的女婿梁芳。张宏南、谢梦池和这个梁芳都是中国晚清的副领事。中国晚清有5位副领事在槟城，我们嘉应会馆就占了3位。1905年之后呢，应该是接触了孙中山，就改变了他们的那个思想的轨道，就非常支持孙中山的革命。不只是这3位，我们还有最早期孙中山来到的成为他们的会员，就是这边的，其中有熊玉山和剑山，他们是最早期的孙中山的支持者。头头国享丰历史，带呢大家看了一个嘉应会馆，真的是很古色古香。不过唔免人更加错的啦，人还会有古代的一灯呢，是晚清时期。对，其实很多家具，头头历史讲，我会想办法不要丢掉，对，想办法去把它维修。因为这些都非常珍贵的东西。那要保护这个地方啊。现在是难的吗？其实是难的，其实是家具方面还可以，就是去维修，但是建筑物方面，因为我们是在国际区，所以我们很多东西是要通过政府批准才能够维修。所以我们去年刚好政府有一个计划，就是它有拨款给我们，所以我们才做了这么多。其实还未完成，还有很多东西还是要慢慢做的。因为距离上一次就是差不多76年到现在是没有什么太重大的一个维修，直到去年是做了比较多。那现在嘉应会馆大概有多少会员？400多个，但是活跃的不多，年纪都大了，都有点像。所以可能也都是面临，台湾也一样啦，就是会馆都会面临可能年轻人比较不愿意进来。因为我是觉得它的原本会馆的作用没有了。也不需要了，就是以前开始的时候，会馆可能是一个聚集地，你可能没有一个通讯处，你需要一个地方落脚，那么你需要一个地方开出证明书、担保书，说你会来槟城这一边是你的落脚处，所以大家团结一起，抱团取暖的地方，那现在都不大需要。对。而且还有语言，少了语言这个凝聚的，对，因为现在真的太难讲客语了，没有环境，对，没有那环境。然后另外就是以前他们这些会员其实住得很近的，现在的交通很发达的，越住就越远的，都不在周边。你是哪一年加入嘉应会馆？2018。08。很迟，2018很迟，就是那一年我去梅州去寻根那一年参加。哇，那算起来才8年呢，可是感觉你做很扎实的功课，可是你又是律师哎。
你怎么会兴趣。真的兴趣就是很爱找这些对事情？而且你刚刚有提到，就我们没有录的时候，你说其实像我们刚刚看到的会议记录，你不是只是看会议记录，对，你得跟大环境去做对应。你要了解当时的历史背景，为什么会说这些东西，讲这些东西。哦，当时我们在槟城省市是庆祝中国的国庆，因为中国他们还是以中国人自居，所以本来我们看的时候是很奇怪，为什么全部用民国的他的会议记录，民国多少年多少年，包括嘉应会馆外面。对呀、它的外墙，它 lot 墙它重建在1939年，它也是用民国，因为那个时候国际没有那种国际概念，也不是很严格，所以你所谓的移民，因为很多人讲移民，其实没有真正的一个移民的概念。因为一开始大家都是会回去跑来跑去的。那你什么时候开始当副会长？大概是2年前。2年前那你主要做了些什么？你那时候很重视的是什么？就是这些会议记录，还有那些旧文物的那个保养和维修。为什么那么重视这个？这些东西一毁坏了就没有，就好像我们的那个幸亏我们把它扫描了，那个第一个地契，1801年，它只会越来越损坏，越来越碎。所以如果你不保留下来，以后就没有人看到。其实我们在做这些整理的时候，也帮到我隔壁的会馆。隔壁的会馆，因为隔壁的会馆他找不到那个日期的，但是我们的地契中呢有写到他，有写到他，就是表示说，我们有的同时他也有了。有他的会馆，所以你在整理的时候，你会发现说，你不只是你自己的，你连周边的，隔壁是谁呀？这边是谁？左边右边是谁？左邻右舍都会写出来的，前后都会写的。一方面要保留以前的历史，因为真的不见就没了。对。然后另一方面，你也会想要做更新的，可以接触到新一辈的客家人。对，所以你们有了这本吗？这个食谱。客家算是食谱吧，对，客家百味汁，这个是怎么产生的？我2018年的时候，我就找到我的乡校，那么我们就去了西洋镇的一个饭店吃饭，那么我的族兄，刚才照片里面已经去世了，他就问我说，你很少吃到这些菜肴，其实我是想跟他讲，我没有吃过，因为我们马来西亚的客家菜的种类真的是比较少。完全没有一样的。你去到美洲，我去吃的几乎是不一样，没吃过的，不一样。因为我们来去，我们比方说蒜盘子，其实蒜盘子不是我们梅州的，是大埔的，对。那个擂茶也不是我们梅州的。然后即使我们吃的那个梅菜扣肉，梅菜扣肉是我们的，但是那个芋头扣肉又不是其实是潮州的，好像是。后来我们就讨论说，我们也是应该，文化不只是语言，但是饮食也是很重要的。而且我们当时在讨论的时候说，我们在马来西亚其实是很多有一些客家菜谱他们有做，但是也不多，也不是这么地地道道的，像在梅州的。所以我就联络了我的侄孙，过华群体是我的侄孙。你的侄孙他是谁？郭华群，他是在广州的一个厨艺界的那个10大名厨之一。刚好。然后后来他在那个杏林技术学院就是教导厨艺。所以我就说，不如我们跟会馆合作，就是写一本我们梅州一带的那些食谱。那么至少我们可以提供到这个比较地道的梅州的原汁原味的菜肴是怎样。所以很多菜肴其实我们都我真的这样翻下来，我没有一个是我认识的。然后你们做了100道，对。然后我就跟他讲说，在马来西亚我们出食谱，我们不可能只是写华文的，所以我要中英文，所以我就有 AI 帮忙了，当然了，但是我要负责把它翻译成英文，而且他写的时候，他有一些客家话的那种口气，所以华文的我们也帮他重编一下，可能写的比较啰嗦。但是我说写食谱，因为我们都是不会的，所以我们要写的比较
啰嗦一点不用紧，但是仔细一点，所以才可以煮得到。然后你们是完全照梅州，还是有做一些马没有，来西亚的？这个是全部是梅州，完全是梅州。马来西亚的是我们可能煮的时候，比方说我们这个餐厅这一边的老板，我们时常去的，他可能在看呢，他就会调整一下本地风味，但是大致上是从这一边变出来的。真的没有一个我认识的，好厉害哦！我可以说是90%以上我是不认识的，但是我已经删掉一些比方说可能大家没办法蛇啊、没办法接受的。狗肉这些我们不能接受，所以我就没有把它加进去，就删掉。这个刚好连到我们最后一趴哈，可能最后一给他2Q 哈伦是后世的。你看已经有知道嘉义100道客家料理的历史，他会挑一道什么料理呢？好，可能等下2Q 哈伦是等下过多正来。我是觉得说，饮食文化是很大的一个吸引力和影响。因为这个其实不只是语言，也是文化的一种。现在做客歡迎來了，我哋今日呢來到嘉應會館材料睇品賞，我哋訪問到嘅係國祥福律師，頭都談到歷史講嘅也按到伊能加速啊，還有延伸出去的歷史故事，真的非常佩服。然後我們漸漸的講到食譜，那接下來就要一起來吃一道特別的料理。然後律師給我們帶來的這一道，我看起來我不太看得出它是什麼，你幫我們解釋一下。是豬大腸炒，我們叫黃梨，你們叫鳳梨。對，客語也是講黃梨、鳳梨、竹蟲炒鳳梨。你們是台灣話是講鳳梨吧？對，華語鳳梨，然後客語黃梨。黃梨啊，然後這個碗也很特別，是不是聽說碗蠻有來頭的？對，這個是我正外祖母的留下的。真外祖母？真外祖母就是我的祖母的媽媽留下來的。哦，那不知道幾年嘞？是的。啊？大清年的碗底。哦，天哪！你還留着？有啊。好珍貴，我趕快放回去，壓力很大。有一點懷舊的味道。哇，對啊。這些他們那些老人家也是會煮的，也是會煮的，因為可能是不完全一樣，是每個都是會用這種材料。啊，那我要來舀一點啊，試試看。你試試。然後律師我們也一起。好的。這個其實不是今天家裡做的啦，我們今天是臨時買的，但會用買的其實有一些原因，對不對？因為豬腸不容易買到在檳城，你要訂的。它不容易嗎？在台灣蠻容易買到的，也未必訂得到。哦，因為通常是給那些小販，他們做那些豬腸做的都是所以家裡會做的其實不多。第一，那個你要清洗那個豬腸，那個工序很煩。如果你清洗得不乾淨，那就有一點臭味。完全不是台灣味。因為這個已經是南洋味。南洋味的，還有一點偏甜。對。偶爾這個就不辣了，它可能會有點辣一點點。那為什麼你會挑這道？要請你挑一個料理的時候。因為這一個我是覺得梅州呢，我們食譜裡面其實也是有炒大腸，但是它炒跟鹹菜。就這個是傳統的味道，就是鹹有一點酸酸。哦，你們原本是鹹菜。鹹菜的，但是一般上你過來了馬來西亞，可能是地域環境的改變、文化的改變、風俗的改變，那個鳳梨反而是容易找到的。所以可能這一邊的人的口味又跟傳統的口味不同，所以他可能就喜歡酸辣又甜一點。所以就改變了成為這個用鳳梨炒大腸。它也未必只是純客家人，那可能是華人的一道早期的食物啊。但是是屬於比較古早味，也不是。因為不是每個人喜歡吃豬內臟，但是對客家人來講是借鑑嘛，這些是屬於邊角料，就是客家人是不浪費的，傳統上是任何一個部位呢都可以拿來，都可以吃，甚至豬舌頭都可以拿來滷的。你小時候就很愛吃這一道，那現在這個吃起來跟你小時候味道差別大嗎？不大一樣，不大一樣。小時候吃起來是什麼味道？我這個不會這麼濃。不會這麼濃，對，這個的確比較濃的，需要白飯，對，很需要白飯。小時候你吃的是誰做的呢？我正外祖母，她到我9歲才去世。
哇，他是1887年生的，1975年去世。哇，很高寿哎。在当时，在你开始寻根之前，你就知道自己是客家人啊？知道，我们都是很清楚，我们是嘉应州人。是不是因为在马来西亚，你是华人就是一个很明显的标记，然后你就会知道，很自然会知道我是客家人还是闽南人、福建人。在你读书的年代呢，我们还保留说你上学你要填上你的籍贯，但是很可惜这一栏呢现在是没有，所以就会被遗忘啊。特别是我们没有什么机会学习或者讲到客家话的，如果你不再刻意的努力一下，去记录下来呢，会后一代呢可能会忘的，甚至有些比方说受英文教育的，我的堂兄弟们，他根本就写不出来这个家音，他知道，但是他写不出。你说你会回中国寻根，其实某种程度受到儿子的影响。对，因为那一篇下南洋，所以他们就讲到移民。我说，其实我们严格来讲，那个时候不叫移民，其实出来，然后做从商的就来去。我们是比较幸运，因为我们是跟着这些教会的，所以是比较待遇会比较好。如果你是其他的劳工法，比如说所谓的卖猪仔的那个，就是真的是很惨的。他儿子跟你去过美洲以后，他有跟你说什么他的感触吗？那倒没说什么，他去的时候还很小，但是他是我是觉得说小孩子的那种想法跟我们大人的就是有一点不同。我们会怀念说，哇，这个是我们的祠堂，他就一直怀念说因为他觉得他辈分很高嘛。你们都比我老，可是你们要叫我什么叔叔、伯伯啊、叔公太那些嘛。他一直说他去到我们这边的人就习惯讲，看到比较老的我们叫安哥、安弟嘛。所以他看到其中一个还要叫他安哥，我说不对，你要叫他哥哥他就很开心，他就觉得说他地位提升了很高。他最记得是反而是。因为是乡村嘛，所以他最记得是哇，那个鸡满地跑，他很开心。小朋友的那个印象。印象啊。那他有喜欢吃客家料理吗？蛮喜欢，蛮喜欢。对我来讲说，你跑地鸡，比方我们这边的盐焗鸡，我们不是用那种跑地鸡来的嘛，通常是那个比较软的嘛，所以对我来讲是适合嘛，我咬不开嘛。但是去到梅州那个，他是真的是走地鸡来跑地，就是那种比较结实的放山鸡，他就很喜欢哦，他就觉得说很有嚼劲。那你那次去还没有印象很深的，就是怎么会有这种食材？以前完全没发现。在西洋正式的那一顿是最正宗的，那个真的是觉得说，没有想到说有这样的食材，比方说五指毛桃。是一种树根，我都不知道有这一种可以煲汤煲出来可以这么好吃。它是药材吗？它是药材的，我这边有问过，其实是药材店可以买到。这个料理不难，但是我们都没有用到没有传过来，没有传过来，不普遍啊。比方说，他用一个红菇鸡汤，其实很简单的，可是也是在药材店买到那个我们每次是香菇这类罢了嘛，它这个菇会泡下去，它的颜色是红色的汤汁，所以我们觉得很新奇，有些东西我们都没有这样去煮过，它不难，但是它的食材可能比较不同，它烹饪的方式可能有一点跟我们平时的食材烹饪方法可能不大一样。你这些年其实你要说长也没有很长8年，其实很短，我也没有想到说这8年内我做了他的副会长。然后做很多事情，就也不是多，就是出了这3本书。这个就是需要花很大心力的就是光是那些会议记录，100年的会议记录。然后，因为我们当时编的时候，我是觉得说，我们不应该只是讲那个会议记录，把它文字打出来方便人家阅读。其实我们应该要解读一些事情，因为可能我们嘉应州会馆里面，我们大概会知道当时发生什么事情。如果是比方说台湾人，其他地方的，他们没有这个历史背景，那可能不会察觉到为什么有这样的做法或者是这些动作。那你接下来还有什么
想要做的事。对，当然我们是最大的愿望就是能够吸引比较多的年轻的会员、或者更多的会员进来，所以我们有尝试，但是可能我们自己本身也不是很熟悉。所以过年前其实我们有做过一个连线上的一个烹饪班，就跟梅州的跟槟城连线。我是觉得说，饮食文化是很大的一个吸引力和影响，因为这个其实不只是语言，也是文化的一种。而且我应该要推广一下我们这些客家的烹饪，饮食的文化给大家，因为我们毕竟是种类太少了，所以如果能够多一些人学习，就能够更多的人了解到我们的客家饮食的文化和历史。嘉应会馆跟台湾的交流多吗？有。不过因为是嘉应，所以它因为可能在台湾人就比较不了解嘉应会馆，因为台湾就是大致上就想说客家，对，所以我们这一边除了客家会馆，其实还有其他附属的，是更古老的。早期的就是嘉应有嘉应的，真龙有真龙，大埔、惠州、永定所以这个就是附属，所以这些我们各自都有的会馆。那么客家工会就属于一个比较大家庭的，就广泛的，只要你是客家人，这个我觉得是很好的。所以你又是嘉应会馆副会长，又是滨州客家工会副会长，两个使命其实有点不太一样，对不对？做的任务有一点其实是差不多一样，但可能交流上面的重点会有点不同。客家会馆，我是觉得他们在那个歌唱舞蹈戏曲方面呢，推广这个客家文化，或者客家人的那种习俗方面呢，是做得比较好。然后你很喜欢研究，那么他们就做这一些呢，就可以吸引更多的年轻人。可能我们就吸引那些比较喜欢烹饪喜欢历史的。我们也是有跟这些比方说理科大学。他们历史系的有来做研究，然后我们也是跟他们配合。对啊，就是这阵子真的累积了很多珍贵的历史资料，这是非常感谢可以有这个机会认识到郭律师。对啊，没有想到律师可以做到这么有趣的关于客家历史的钻研。可能年纪比较大了，还好，才想到寻根，因为很多我觉得。比较年轻的时候，可能没有这个时间，他也没有去想这么多。但我觉得是行动力耶。其实我的儿子也是给我一个蛮大的一个推动，因为他就一直讲说，你一直讲，你应该回去看你说你做了这个家族史的调查，牵连到其他人的家族史，其他的会馆的。就是越签越多，也会觉得我们距离就是好像越来越近，就是大家其实都是一样的这样。比爽刚掐，谢谢律师，很高兴认识你，然后听到你的故事。比爽刚掐，下次我们就要讲客语喽。尽量。我真的很想吃白饭哎，你刚刚吃有没有觉得？我觉得太浓，没有白饭，好像是。对，而且。真的是很特别的味道，完全台湾没有。它浓了一点，它应该是它煮的有点像酱，其实它应该煮的像汁就好了。对，就是非常的浓，就是它的汤汁是不能喝的，它盖过它的味道，要加在饭里面。这个其实是南洋料理的一个毛病。如果不小心，它那个调料太重，它会把那个食材的味道可能因为热，对不对？对，所以食物因为你放香料包那些比较重，它可以包。